跟你分享一个地震发生时重要的观念，只有爱惜生命的人会把它看完。影片有点长，可以先点赞收藏。影片最后还送你一个重要的知识，一定要看到最后。所以今天要让大家来做实验，让大家知道说这个地震发生到底是要先躲起来，还是要先逃走。在民国24年的时候，在新竹苗栗那一带有发生过一个大地震，那个大地震呢死了3000多个人。那另外在我们88年的921也死了2000多个人，致死的原因都是因为房子倒塌。所以大家都会觉得说房子倒塌只会死亡的致命的因素。我们乍听之下这样子好像是没有错，可是大家要想到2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如果今天地震发生的时候你没有逃出去，一定会死掉吗？第二个问题就是你跑得出去吗？这边要讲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就是其实地震如果震度很大的时候，你根本没有办法去做逃生动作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做一下实验。好，所以其实我们地震在摇晃的过程当中，只要是站着，你根本就站不稳，所以你也根本不可能去做逃生的动作。好，来我们蹲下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地震有可能是前后，有可能是左右，先坐着看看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前后，有没有？前我们左右的时候，我们的正确动作是趴下、掩护跟稳住。所以你现在做趴下跟掩护，那另外呢，保护好你的头跟脸。好，我们来看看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最稳固的动作。好，地震发生的时候，跟房子倒塌之前，怎么样会受伤最严重？第一个就是天花板有东西掉落，另外我们在家里的一些家具，有可能因为地震的时候倒塌，有可能会让我们受伤。那第三个就是什么？我们在逃生的过程当中跌倒。好，那最后呢，跟大家提醒一下，也有发生过这样的案例，家里会有一些玻璃的制品，可能是灯具还是什么，地震的时候掉到地上，那你急着逃生又没有穿拖鞋，踩到的时候就会受伤。所以地震发生的当下，我们要做的动作就是只有3种，第一个叫趴下，第二个叫掩护，第三个叫稳住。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找东西稳住，我们就做趴下跟掩护，还有保护好头部跟颈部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好，结束了。在讨论地震应变的过程中，建筑倒塌不是我们讨论的范围，因为建筑物会倒塌的情形及影响的原因太多了。那不是我们可以靠什么应变就可以去改变的。一件地震发生，没有倒塌的建筑物可能占到99.9%以上。如果我们不针对大部分没有倒塌的建筑物去做正确的应变处置，而去解释遇到0.1%倒塌建筑物时应该要做什么应变，那可能会使更多的人在地震发生时做出更危险的应变。所以我们一样持续宣导，建议地震发生时应该要做到趴下、掩护及稳住。我是小队长香野，哎呦。